能发出来种种的神通变化，能变一切有利于众生的事情。所以发心修道，发愿成佛，行菩萨道，目的只是利益众生啊。大家懂得这个含义就行了。你发心，你学法，你发这么个心，我为众生学，我求得道，我为众生得道，得道才能度他们，是吧？一切出发点是为了一众生。咱们经常解释大慈大悲啊，你这样用心呢，才叫真正的大慈大悲。念念的思维想象都是为了众生啊，为了众生得度，我成佛修菩萨道，为什么要利益众生？我发心出家，我发心出家不是为了我自己图难见，我是为了众生。我学法，学法为了众生，我学会了才给他们说。念念之间是为了别人，这就是菩萨，这是大菩萨。小菩萨呢，他这个也为了众生啊，也为了我自己，先为自己，而后才说的为众生，把自己摆到第一位，把众生摆到第二位。他还好，没忘众生，忘了众生的寡是自己，不是菩萨了。说了生死，那是俄罗汉的事儿，菩萨没说了生死，菩萨不了生死，他了了生死跟众生结合不到一起，他就生死轮转当中度众生，他不怕，在生死当中不畏畏，不畏惧，不畏惧生死苦，能够给众生一切无畏，这才叫大菩萨。大菩萨从你发心修道，大小深浅都从你发心来定，你心里怎么想，想什么，想的是人家，让他们得快乐，大菩萨不为自己求幸福，但愿众生得难乐，这就是大菩萨。你经常这样用心，见着你的自然就生起欢喜心来了，见闻者都能生欢喜心，这就是你修禅定，住在法乐上头，用你的智慧来断一些魔惑，说见你者惑消灭，能够见到这样的菩萨，你惑就消了。咱没有见到菩萨的这个德，还没修到，但是你能见着菩萨的相已经不容易了。说相是假的，你见着真的还是假的，懂得这个吗？这假象你怎么理解呢？化身，菩萨的化身，观相观音菩萨化身，普贤菩萨普贤菩萨化身。一打开这个经本，这就是诸佛菩萨的大菩萨的化身，也是你自己的化身。我跟你说，不是我。我说的是毗卢遮那佛所说的，我说的这一段是普贤菩萨所说的。那我在这定个什么名字呢？代言人啊，替代菩萨说的，你们去说也都是入世，人人都入世。等我成道了再度众生，这是一种说，那是你哪天成道啊？那时候让众生不知道受的好多苦难了，是吧？等我学好了再度众生，那晓得你啥时候学得好。这辈子学不好了，这辈子就不说了。那怎么样发心呢？预缘啊，你在那个
普智寺福宣住过的，普智寺修行很好的，你给我们讲讲吧。啊，我们怎么样离苦得乐呀？我怎么消灾免难呢？啊，我家庭最近很不好，病人很多，啊，我生意不如意，做了就赔钱，赚不到钱。师父，你帮着帮着啊，跟我说。你说什么？你要不要说？啊，你说我没修好啊。他说等你修好啊，我生意赔光了，我这病人找死了。等你学好了说吧。你能够给人家念声佛也好，也是说法啊，亲人啊，你多信佛，多皈依三宝，多念佛，佛菩萨会加死你的，我没得用的。其实你客气说，实际上你念念佛，念念经，效果都是有的。但是有一样啊，千万不要啊，我给念经，先想到他还很有钱，可能给我个红包吧，这就完蛋了。怎么了？福报智慧加自力，有是有，非常小了，作用不同了。千万要放下，只要放下呢，一切名闻利养都没有。你求我的时候啊，也不是你求我了，有缘啊，那谢谢你成就我的道业。看见师母度众生，实际上是众生度不慢，那你快点成佛，你心里做入世想，效果就大了。第二是一个季节，天气啊很好的，朝山的很多，你都要看看我，不要人家看吧，人家会不高兴，让人家看吧，哎呀，看看我，我就很没有，我这个就很忙了。这要看看我，那要看看我，都来看我，看什么？一个老头子嘛，老和尚嘛，老的，老人就不像年轻的了，动作迟缓。你看这线上老的还好，没有什么很大的那皱纹，60岁多寿老的都皱的了。有些个毛腰攻肩呢，还说话呀，还讲课呀，气儿都没有了。现在我说说讲两课的时候好像还很有气儿似的，讲一课气儿反倒少了，那么讲三课呢，那不行了。什么原因？叫大家参啊，大家参。精神变物质，懂得这个含义吗？讲课是物质，靠什么支持呢？靠你们大家加持我，你们大家加持我，支持我，这是精神。我说你没给我什么东西，支持我什么？你给我东西我也收不了，也用不了。精神不可见的，不可见的力量比可见的力量大得多。你们大家都啊，老和尚，你多活几年，把《环境》给我讲完，你可别死了。这就是加持力啊，这精神的加持力。对，其实是你们加持我，讲是我给你们讲，好像我启发你们，不是的了，是你们在加持我。这是互相交换条件，咱们互相交换条件就这样。今天讲这里。当代佛门起诉孟参老和尚。1915年7月13日，生于今吉林省白城地区。1931年，在北京房山县兜率寺出家，一生学通显密，教通八宗，畅讲华严，力弘地藏，虽蒙雷泄之灾，33载，弘法心志未曾稍歇。于2017年11月27日，在大陆五台山。安享世纪，享受103岁。感恩孟参老和尚一生演说大乘，少荣佛种，缅怀风范。祈愿老和尚早日乘愿再来，慈悯度众，利乐有情。Thank you.
在一片碧蓝天空下，舒爽的春风越过绿油油的大地，如佛陀垂下双手轻抚万物，唤醒无垠的盎然生机。穿越过层层明幕后，来到了静谧又温馨的坎顶护生园，位于屏东县淳朴的坎顶偏乡，隶属于海涛法师慈悲置业中华护生协会。在这占地约6/6的净土上，养育着许多的无命，拯救过无数刀口下抢救来的动物，以及遭人虐待遗弃的可怜小生命们。放眼望去，整个坎顶护生园区内动物们的活动空间皆属开放式，一只只小鸭和大白鹅悠闲地漫步在广大的绿池边，有的在池旁梳理羽翼或互相嬉戏，有的在水上自在悠游。可爱的大白兔们自从由室内空间搬到户外后，有效地大幅降低了生病率，更激发其活动力。来到狗儿们的活动区，无论是幼犬或是成犬，一见到人群便奋力摇尾，伴随着此起彼落的叫声。此区除了有成犬外，还有不足6个月的幼犬，以及出生不到3周嗷嗷待哺的狗仔们。猪舍里贪吃的猪只们大口吃的满嘴都是，不亦乐乎。动物们徜徉在舒适安乐的氛围，呈现一片祥和的天伦图。天地有爱，人间有情。为了打造动物们安逸的生活环境，并维持园区的运作，除了感谢海涛法师慈悲的大爱外，也要感谢工作人员们秉持着佛陀的教法，用爱心灌溉这片大家园，而为让此殊胜的慈悲善行生生不息，所有的动物们皆能与此安享晚年，并且永续经营坎顶护生园，动物们的桃花源。实践佛陀爱护一切生命的慈悲本怀，并成就救护生命的伟大功德。护持账号42138483，42138483，户名中华护生协会。端午节就要到了，吼、哦！啊，咱就是讲每一年拢有包粽子，啊来送予弱势家庭、低收入户甲关心吼、哦。这二天大家拢做合作，做早就来咧到用，阮长着只款料吼，你包阮包的粽都包有超1800粒的左右只。
太阳鸟。在热带雨林里生活着一种小鸟，它的叫声，它的羽毛，它的秉性，都让人想起太阳，因此人们称呼它为太阳鸟。哇塞，这是什么鸟啊？它的声音可真美妙好听呢。这是太阳鸟的叫声，它的样子比它的叫声更吸引人呢。很多人都一传十，十传百，想来目睹它本尊的风采呢。哇，真是太漂亮了，你们快看它的翅膀好鲜艳呀，这就是阳光的颜色，难怪它叫太阳鸟呢。它不会是太阳光做成的吧？没错，这太阳鸟风姿翩翩，真是百闻不如一见，今天我能看到它真是幸运啊。太阳鸟，你能不能飞低一点呢？让我们仔细地看看你，并听听你余音绕梁，让人流连忘返的美妙叫声。如果你们想近距离仔细地看看太阳鸟的话，我带你们去个地方，保证可以近距离观察到的。好啊，你带我们去看看它吧。来，你们跟我走。要知道，太阳鸟是非常爱美的，他们会聚集在美丽的地方，尽情地朝着太阳歌唱。向导带着考察队来到了一片山洼，在那里，芭蕉花、大白花、野兰花，全都在阳光下展示出自己的富丽。而在山洼一侧的小溪边，一棵开满鲜花的树上，停留着若干只太阳鸟，它们伴着花香，正朝着太阳叽叽喳喳地叫个不停。天啊，这里真是太美了。是啊，这里应该就是太阳鸟的天堂吧，你们看它们多么开心快乐啊。我能走过去近距离地看看它们吗？如果它们和你交上朋友的话就没问题，别说近距离地靠近它们，它们甚至还会飞到你身上呢。是吗？那我们今天就在这里搭起帐篷宿营吧，搞不好这段时间他们会和我们成为朋友的。嗯，这主意不错，我们今天就在这里宿营吧。第二天早晨，考察队员们被美妙的鸟叫声吵醒了，掀开布帘一看，哎呀，一大群太阳鸟在这里飞来飞去，对着冉冉升起的太阳不停地叫着。好多的太阳鸟啊，森林里所有的太阳鸟是不是都飞到这里来了？它们应该是在这里集合起来，一同迎接日出吧。哎呀，你看，太阳鸟似乎对镜子很感兴趣啊。你瞧啊，太阳鸟竟然也会对着镜子梳妆打扮呢。当然了，它可是非常爱美的，尤其爱惜自己那身拥有阳光颜色的羽毛。看来这镜子比太阳还有吸引力啊，它们得改名叫做镜子鸟了。我想它们一定是把这个能反射出光亮的镜子当成太阳了。好了，我们收拾一下，该继续出发了。考察队员们收拾起了帐篷后，继续走进雨林。小鼠将镜子挂在他的背包上，阳光透过树林照射在镜子上，镜子将阳光反射出去，这道反射的光亮吸引着几只太阳鸟一直跟着他们。你可真有办法呀，这几只太阳鸟简直成了你的小跟班了。什么小跟班？他们是我的朋友。真没想到这么快你就和他们变成朋友了。是啊，这些小家伙对人类一点防范心都没有，难道就不怕人类捕捉他们吗？这可是热带雨林深处，平时很少有人出现的，他们心中的敌人只是那些肉食性鸟类，而不是我们人类。嗯，哎呀，这是怎么回事？他们怎么会突然发出这样的声音？他们只有在遇到危险的时候才会发出这种尖叫。
哎呀，这只太阳鸟究竟是怎么了呢？小鸟，你究竟要做什么啊？它应该是感觉到了危险，想让我们不要走这条路。我们还是赶快离开这里好了。哦，前面真的会有危险吗？哎呀，那里有什么东西？蟒蛇，好大的蟒蛇，我们快离开这里。啊，终于安全了，刚才真是好险啊，要是我们再靠近那条蟒蛇一点的话，很可能被它缠住。是啊，真是好险啊，多亏我们及时停了下来。今天多亏了太阳鸟，是他们在提醒我们前方的危险，要是没有他们的警告，可就危险了。谢谢你们，我的朋友。接下来的那几天，太阳鸟完全和考察队员成为了朋友，只要用镜子反射太阳光朝空中一照，这些小精灵便会顺着光亮飞来。转眼间考察任务结束了，大家准备撤离雨林返回城市。大家都要将随身物品带上，我们即将就要返回了，要是遗落在这里，可就不会再有机会找到了。没关系的，如果真的把东西留在这里，那就送给太阳鸟吧。十年不遇的日全食将在明天发生，到时整个世界将会一片黑暗。明天会有日全食？是啊，不知道太阳鸟突然发现太阳不见了，会有什么反应？对呀，不如我们观察一下它们的反应吧。明天我们可就要离开太阳鸟的栖息地了，哪里还有机会观察它们的反应？要不我们就带走一只吧。嗯，这个主意不错，正好我也有些舍不得那个喜欢站在我肩上照镜子的小家伙。哎，太阳鸟是雨林里的精灵，离开这里他们会很难过的。放心好了，我会对它非常好的。我这有个笼子，快把它放在里面。小鼠将太阳鸟放进了笼子里，此时这只太阳鸟似乎觉察到了什么，它开始拍打着翅膀想要从笼子里飞出去，可却发现自己完全被囚禁了起来。于是这只太阳鸟不停地发出一阵阵急促的叫声，其他太阳鸟听到叫声后纷纷地惊慌飞走。你们看吧，它完全不适应笼子里的生活。没关系，它慢慢就会适应的。只要有镜子，它就会安静下来。这真是一只爱美的小鸟。好了，我们该出发了。第二天上午，日全食开始了，众人一起静静地围着鸟笼，观察太阳鸟反应。随着太阳一点点地被遮挡住，这只太阳鸟显得非常焦躁，它扭转脖颈，昂起脑袋，四处寻觅着太阳，可依旧没有看到。于是它脖子扭动得更快了。你们看，它找不到太阳，显得非常的焦躁。是啊，这小家伙应该是第一次遇到这种情况。太阳马上就要完全被遮住了，太阳鸟也越来越惊慌了，它应该以为是谁把太阳给偷走了吧。当太阳完全被遮住时，整个世界一片黑暗，太阳鸟烦躁不安地举起翅膀冲击着鸟笼，它想飞出鸟笼寻找太阳。它现在的内心应该是崩溃的，可怜的家伙。它终于安静了下来，看来是放弃了。它是不会那么轻易放弃的。哎呀，他这样下去是会活活撞死的，我们得帮帮他。我们怎么帮他？我们又不能把太阳给变出来。太阳鸟，不要撞了，太阳并没有消失，你只要耐心地等一会儿，它就会再一次出现的。太阳鸟，太阳鸟，你千万别出事啊。太阳鸟，你走吧，你去寻找太阳吧。那只太阳鸟扬起了头，然后一下子朝空中飞去。它一边飞
一边急切地叫着，四下寻找着太阳。你就这样将它放走了？可是即便你放它走了，又能怎样？天空中并没有太阳啊。让它走吧，人力无法改变它酷爱阳光的天性。如果将它带到了城市里，它也会非常难过的。别的不用讲，单说我们城市那些被高楼截断阳光的街道，还有我们所居住每天只能看一眼太阳的房间，太阳鸟一旦到了那样的环境，无疑就像碰到了日食，它哪里忍受得了啊。嗯，太阳鸟啊太阳鸟，我们不能带走你，因为你是太阳的子女，雨林才是你真正的家。护持功德殊胜行，无边胜福皆回向，普愿沉溺诸众生，速往无量光佛刹，十方三世一切佛，一切菩萨摩诃萨，摩诃般若波罗蜜。智慧之光，搭起佛法桥梁，生命电视用爱创造新世界，生命电视用爱创造新世界。